老板，你们好，这是发生什么问题了？你就是谢志尧那个对象啊？是，我叫许红豆，这个突然停工是为什们呀？因为有钱人心黑啊，不让我们干，你们也别想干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们干你们。大哥，你们突然过来说让我停工，我也不知道发生什么问题，有话好好说。 有什么问题，如果是我的责任呢，我来解决；实在不行，还有村委会。我们不去村里，你们肯定给了好处了。村里都向着你。我们给什么好处啊？你们有证据吗？你们能留下什么证据？我可都看见了。谢志尧又找了新的投资人了，想玩大的事，想搞全面开发，不能让他们开发。对，不是欺负人。少投资人了，就把我们扶上前面。 老叔在家吗？快去救红豆姐姐！怎么了？就那个李子豪的阿伯带了好多人去红豆姐姐那里，不让干活，看起来好凶，想要打人呢。打人？他们有多少人啊？好多人，拿着锄头、铁锹，你快将老鼠劝。哎，把这个借给我啊！好，我去。这事儿你们也别干，你们也别干，你们一个人在吧？啊！我是真的不知道你们听谁说的，但是呢，你们在我这闹呢，也解决不了问题。你们要觉得实在有问题，不然去村委会找书记、找村主任说说理。谢志尧啊，他真的没有这个能力一手遮天，啊，断了你们的财路。你别假装不知道啊，还想骗我们？人家都听说了，那个老板只投你们一个，什么工作岗位？ 说的好听，哎，他就是想让我们村里人给他打工挣钱，他一个人当老板，对，钱都一个人挣了，凭什么呀？好，那咱们今天停工好不好？咱们去村委会。今天村委会没人，没人。谢志尧也不在，你们想干嘛？你们直说。我们想干嘛？我们就想要个说法。我们没那么好糊弄啊！阿妹，这儿拍着呢，您的每一句话。 都是证据。我做的一切合法合理，你们要是有意见呢，去报警，啊，去法院告，去找人来查都可以。但是像你们这样耽误我们施工，就是聚众闹事。聚众闹事，真不要脸，倒打一耙了你！我们还聚众闹事怎么着？哎，打！别动手！别动手！谁？谁？ 谁闹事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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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别以为你岁数大，我们就不动手啊！啊！哎呀，我动手了！你动啊！你动啊！我还手了！我还手了！哎呀！哎，你还在呢！你还在呢！我走了，没事吧？
没事，欺负到我头上了。腾腾，别气了啊！你看人都被你打跑了，你手也破皮了。就因为阿瑶不在，特意找了今天去闹事儿，欺负你。哼，你不是都帮我出气了吗？嗯，这事儿没完。 明天我得到村委会，跟他们讨个说法，不能这么欺负人呐！是，就要让他们挨了打，还得赔礼道歉。就应该这样。来，你先弄好。胡总，啊，阿奶，没事吧？没事没事啊，别担心。哎呀，给大哥打电话了吗？没有，他不是跟大侠出去看货了吗？那万一路上再出点什么事儿，明天再跟他说。阿奶。 熊豆不在，很早就出去了。出去了？嗯，说是去骑马了。骑马？阿奶，嗯，他把小可爱牵走，你也不跟我说一声。你也没问我呀。他去哪儿了？不知道，也不知道你这么早就回来。你给他打电话吧。他不接呀。 出来骑马很危险的，你这万一摔下来，那不是闹着玩的。你怎么回来这么早？我今天早上4点就往回赶了。家里出了事儿，你也不跟我说，要不然我昨天晚上就赶回来了。我跟小春说，他别告诉你的。叶森，哎呀，对不起啊，是我连累了你，让你受委屈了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嗯，昨天的事你确实有错。 是是是是，我没有处理好。我不是指这个。你前几天怎么跟我说的？啊，什么叫对我没有任何隐瞒？嗯，信息共享，并肩作战，是不是？是啊。那别人给你投资这么大的事情，啊，要全面的发展，要做大，我怎么什么都不知道呢？ 那个事情有点复杂，那可能不行。我怕你失望，所以没跟你讲。那个书记昨天去镇上开会，其实讨论的也是这个事儿。怕我失望？他们给的条件确实挺诱人的。如果要是开发的话，村民光是房租都可以增加不少的收入，啊，也会增加更多的就业岗位，对你的生意也更好，我也能挣更多的钱，而且我们未来也会有更多的机会。 但如果这么做了，村子就会像一辆只有油门没有刹车的汽车，要么车毁人亡，要么只有等能量耗尽了才能够停下来。这不符合我们当地的发展政策，所以我想等村子做出了最后的决定，再去考虑后面的问题。嗯，谢之遥，你真的觉得我图你的钱？当然不是啊。 那在你心里，我就是个唯利是图的人呗，只管赚钱，什么都不顾，是不是？我就一定会兴高采烈的，高高兴兴的，啊，希望你接下这笔投资。
反正我又不是这里的人，对这里也没有感情。然后等到这个村的资源油尽灯枯，我就去再找下一家鱼苗村，继续去吸血，像个蚂蟥一样，是吧？我当然不是这个意思呀。啊，但不管怎么说，是我的错，对不起。我也希望你不要再生气了，好不好？你就一直低着头看我，是吧？觉得我是你女朋友，就要哄着，是吧？遇到的事情就先道歉，先赔不是。不是，我怎么道歉也不对，对你好也不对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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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哦，我错了，我立正挨打，你说什么就是什么。我们就冷静一下吧。红道。